主席、易主任、各位贵宾、各位作家，大家午安。午安。谢谢。我参加这个节日开始是奉父母之命，因为我的母亲姓傅啊，所以她自称是女真人，那刚好她是东北，好想想，其实蒙古跟东北它都有特距，所以最主要是家人的鼓吹我就来。那在参加这一段的过程中，其实我发现，像刚刚有个关董秀有提到，真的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。在很多以前教科书念的东西，因为算是联考最近，所以是国立编译馆，很多东西是其实是官方的出版。那我觉得到大陆就是现场看过这些事情之后，比如说像郭老师就有提到，他对张学良这一段真的让整个历史栩栩如生在眼前这样。其实我对那段民国史是特别的陌生的，因为那段真的北田带过多，然后战争又频繁，这样那国家打一打去，其实是非常不清楚的。那对张学良这个历史上面，好像很多人对他看法也是有正有负。但是经过这一次实际到张大帅以及他跟他有关的这些史料，我真的是印证了，就是刚刚那句话，就是很多事情真的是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。然后看到真的历史跟地理，我觉得是用亲身的方式来体验是很好的一点。是我觉得是最棒的方式。然后第二点跟大家分享的是，我觉得因为我之前去过大陆，去了两次，这一次去我发现大陆上硬体设施真的建设是非常的神速，可以说真的是日新月异。但在软体上面跟台湾事实上还是有一段差距。比如说我当年去小时候去厕所，去他们那个厕所，然后厕是真的是茅坑，是没有的，可以左边跟右边聊天的状态。但现在去的时候，真的有些大饭店或一些卖场，那个硬体设施已经远远超过台湾的这个规模，但是那个味道真的有时候让人家不敢攻了。所以在软体上面，它的道路那个盖的方式啊，我觉得也比台湾来的，因为它都是很新。可是就是在交通的秩序上面维持，就是手的这种软体的东西，我觉得还是有一段距离。那跟人民的接触，在这一段过程一个小小插曲，就是我这位室友他叫 Jack， 杰克他只要晚上就看不到他，他就跑去跟那个当地的那个大陆人串门子，然后他每次大家早上回来就看到他，然后带着一瓶酒，然后从哪里来的，然后是跟那个认识的朋友他拿给他的，然后就有一天他跟我讲一件趣事，这样他说，那个大陆朋友就说你支不支持台独，然后他就说如果你支持的话，这个酒不请喝。支持的话，这就不行了。就他后来就表示，他还蛮有那个 sense， 他就拿回来一些。所以我发觉，在这过程中，跟很多大陆的朋友，他们交谈过很多，发现其实他们对我们来，不能说是都是很有善意，但是我发觉他们至少对我们台湾来的去的，我们讲同胞好了，其实没有想象中这么充满敌意的。这是我以前在这边没有过去的时候，会有一个想象说，大陆人就是很可怕的地方，对我们充满敌意，要对立对立。其实我觉得很多事是去的时候发现，其实他们很多东西是那边跟我们分享。在蒙古遇见一个青年，他是在去蒙古那边就是牵马去打工的，那让我印象很深刻。他是大学生哦，看起来不像大学生，但是他大学生，而且他在北京念大学。那大陆有多少大学？我们在北京念，我觉得应该已经是出类拔萃。他选择在那边打工去体验他的人生。那我在他身上看见，可能是现在台湾一些学子，大部分包含所欠缺一个对于生命的那种刻苦精神。我在大陆上看到，那我觉得这也是值得我深思的。所以最早是这两点跟大家分享，然后也很感谢我们协会的。